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全球新闻联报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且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节目发布，您便能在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全球新闻联报。距离中共20大还有4个多月，近期到处都是习下礼上的传言。有观察家认为，习近平在20大连任已经毫无胜算。独立学者邓玉文在德国之声撰文指出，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侵略以及近期中国的疫情，特别是上海2个月封城所引发的民怨，跟对中国经济造成的严重冲击，都是习近平未曾料想过的。对于坐镇中南海的习近平而言，中国面对种种的挑战以及压力，最后都会汇集到他的身上，变成对他个人的压力以及危机。2020年武汉爆发疫情的时候，习近平遭遇到他上台以来第一次严重的权力危机，而现在就是第2次。尽管习近平依旧在强调动态清零总方针绝不动摇，不过此轮中国全国疫情，特别是上海封控，对中国经济伤害的程度实在是太大，恐怕会威胁到中共统治的合法性，也造成习近平地位的不稳，影响20大召开。因此，北京当下严峻的挑战不是还在延续的疫情，而是要确保经济在接下来下半年的时间里面不至于跌得太难看，至少保持在全年3%的增速。如今经济被提升到最重要的位置，过去30多年以来，中国经济高增长、高普遍收入的水平、福利的改善，确实让中共得到民众的支持。而近期经济增长不如预期，甚至可能出现负增长。公务员大幅降薪，失业潮的涌现，上海投资跟外贸4、5月2个月几乎腰斩，民众对习近平政权的抱怨跟不满快速发酵。北京当局终于明白了这一点，4月底开始着手调整经济政策，放松对资本的坚强管控。而紧随经济第2个严峻的挑战，就是中国外部环境持续的恶化。在未来几个月，拜登政府很可能加大对台湾议题的操弄，诱使习近平持续定力，从而让中美的摊牌提前到来。尽管先前在中国的抗议跟威胁之下，美国国务院又重新恢复了不支持台独的表述，不过这也恰好的表明，拜登政府完全是从美国国家利益跟政党的利益来出发的，将台湾作为一个制衡中国的棋子使用。认为有必要时用台湾来刺激一下北京，就在支持台独的路上往前走一步。目前美国国内情势对正在执政的民主党不利，拜登政府很可能会在台湾问题上面对中国发难，让选情有利于民主党。今年下半年跟明后2年，北京当局在台湾问题上会遭遇到最严峻的考验。习近平将会努力避免在台海情形失控的时候影响到20大。因此，除非极端的情形发生，否则北京当局会言语强硬，但是行动克制，把双方的对垒拖到20大之后。经济的萧条跟美中台之间的博弈加剧，加上疫情不时的捣乱，因此不可避免的在中国社会内部，特别是中共党内，已经引发对习近平的不满。能否挫败这股潜流，扭转民意对他不利的评价，成为习近平的第3道关口。海外反对派抬出李克强，制造2个人矛盾跟冲突，因为他们意识到要反习，就是要在中共内部推举一个代表性的人物。而李克强作为总管经济的国务院总理的角色跟地位，以及相对开明的形象，在中国经济困难的当下，推离代习可能是最有可能得到全党跟全社会共鸣。稳经济、稳台海、稳党内，是习近平20大之前要解决的3道难题。邓玉文指出，尽管他还是认为习近平20大连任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不过这并不表示习近平没有危机感。习近平接下来的内外政策会以20大作为分界2个阶段。20大之前将以稳为主，经济求稳，社会为稳，外交人引，一切以20大顺利召开作为最高原则。20大之后，习近平会寻求突围，打破目前对中共跟他本人不利的局面，包含重新将经济作为党的工作中心，强化全过程民主的宣传攻势，以及弱化反腐力度。外交上面突围在于2个方面，一个是在台湾问题上面反守为攻，加强统一台湾的准备以及部署，
第二个是跟俄罗斯深度连结，抗衡美国以及西方国家对中国的紧逼。最后，党内反击势力成功阻止习近平20大连任的几率虽然不高，但是上海市市委书记李强是一个值得观测的指标。以上海本次疫情失控造成的后果更恶劣影响，尽管李强是习近平的亲信，也不该作为常委。习近平的政敌一定会拿这个问题来大做文章，反对李强入常，而这就要看习近平如何评估。不管李强如何安排，习近平可能在20大让出政治局更多的名额给其他派系，以达成党内权力新的平衡。法国、德国、意大利领导人今天早晨共同搭乘火车访问乌克兰，不料才刚抵达基辅火车站，当地突然发生空袭警报大响，气氛非常紧张。由于先前欧盟理事会主席米歇尔访问乌克兰海港城市敖德萨的时候，也遭遇到俄罗斯导弹的袭击，出现紧急躲避至防空掩体的局势。马克龙一行人的专车如何保证安全，引起热议。综合媒体报道，法国总统马克龙、德国总理舒尔兹、意大利总理德拉吉16号凌晨从波兰搭乘一辆专列火车，白天抵达乌克兰首都基辅。从2月24号以来，这是3个人头一次造访乌克兰。这趟行程预计将会跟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会面。德国媒体表示，3个人是在波兰接近乌克兰边境的城镇勒舒夫集合之后，共同前往基辅，而在火车上面也曾经短暂的会晤。基辅市长克里契科对3位领袖来访表示欢迎之意，并且提到此时来访基辅依旧有风险，因为飞弹攻击随时会再发生。不过，乌克兰副总统针对欧洲3国领导人会晤表示，他并不期待本次的历史性会议会有乐观的消息，但是无论会议如何结束，都将是一次历史性的会议。过去乌克兰曾经多次公开抨击这3个欧盟大国对俄乌战争的立场暧昧不明，而且为乌克兰提供军援的速度非常的缓慢。值得注意的是，3个人刚抵达基辅车站，当地的空袭警报突然响起。目前3位领袖正在当地的一家旅馆避难。一位驻基辅的德新社记者也证实，当时整座城市的警报大响，虽然当地民众似乎没有太担心，因为警报响起并不代表当地就发生攻击，而且这次警报已经是当天第4次响起。尽管基辅民众似乎已经把这件事情作为日常生活的一个部分，但是空袭警报依旧让法国、德国、意大利使团感到紧张。此外，先前欧盟理事会主席米歇尔访问乌克兰海港城市敖德萨时，也遭遇到俄罗斯导弹的袭击，出现紧急躲避至防空掩体的局势。马克龙一行人的专车如何保证安全，引起热议。乌克兰方面对马克龙专列火车列有预备的方案，乌克兰以及法德意3国一直严守秘密访问，时间跟地点、方式跟方法等方面，没有透过任何外界的资料来泄露跟泄密。消息表示，法国、北约对专列以及访问行程多做出安全保障的预警。3国代表团每个也都收到防弹衣，并且告知紧急处置，包含紧急乘换火车以及其他交通方式。近期，河南有多家村镇银行因为遭遇到资金危机，无法提供取款服务，涉及到数百亿银行的存款，一些民众非常的焦虑，希望前往省会郑州维权。而据了解，事件已经发酵将近2个月，背后还牵涉到很多金融平台跟上市公司，影响层面非常的广。而幕后老板吕毅已经在国外，并且涉及到原中国银监会副主席蔡锷生的案件。综合媒体报道，此前在4月18号跟19号，位于河南、安徽两地的6家村镇银行先后发布通告，表示因为系统升级，暂停网络银行以及手机银行的服务。同一时间，有用户反映，他们的存款都不能提出。这起案件涉及到40万名储户，400多亿人民币的存款。之后更发生有维权民众的健康码无故变成红码，被限制出行，无法靠近银行。事件发生将近60天，但是官方没有公布更多解决的方案以及调查进度。不过，却有更多的消息被披露出来。外界发现4家村镇银行背后有一个共同的发起人——河南许昌农商行。许昌农商行投资了5家村镇银行，其股权结构十分复杂，共有73位股东，其中23位股东是个人股东，其余都是公司持股。
而河南新财富集团跟河南许昌农商行发起设立的多家村镇银行都有联系，作为隐形股东间接持股。有河南银行业的人士表示，河南新财富集团背后实际控制人应该是商人吕毅。吕毅作风低调，此前媒体曝光率很低，仅有数次的报道之中被提及。除了在河南潜伏持有几家村镇银行股权之外，新财富集团跟吕毅至少渗透进入13家银行，还有许多上市公司，以及多家大型金融机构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不过就目前来看，已经有不少合作方跟其关系出现破裂，甚至还对簿公堂。2017年，吕毅向恒丰银行申请贷款35亿，时任恒丰银行董事长的蔡国华亲自为其行方便，直到蔡国华被判处辞换终身监禁，这笔钱依旧不见踪影。有分析认为，新财富集团可能借到某些农商行或是渤海信托转移自有的资金。值得一提的是，今年2月，原中国银监会副主席蔡锷生因受贿被逮捕之后，吕毅曾经被官方要求协助调查了几个月，而被释放之后，他就去了美国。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告，5月份的时候，中国全国城镇调查失业率为 5.9%， 比上个月下降 0.2个百分点。但是另外一份2022年毕业季调查研究分析报告指出，截至5月底为止，仅有 29% 的高校毕业生找到工作。报告甚至还表示，近90%的00后毕业生愿意加班，却遭到中国网友无情的吐槽。还有人表示，这是00后被黑最惨的一次。今年是中国高校毕业生人数首次突破1000万大关，达到1076万，规模跟数据历史都创下新高。不过受到疫情冲击，就业压力也加大。根据58同城的2022年毕业季调查研究分析报告，截至5月29号，仅有 29% 的高校毕业生找到工作。而对于就业态度， 79% 毕业生想要立即找到工作， 20% 选择慢就业，仅有 1% 证实不想工作。报告还表示，面对更加严峻的就业情势，大部分00后嘴上说着摆烂，实际上却很拼。根据报告结果，有 88.1% 的00后愿意加班， 29.1% 认为加班可以多学点东西， 40.5% 认为有利个人发展， 20.6% 是因为热爱这份工作而加班。北京日报也说，这份报告已经打破以往大家认为00后熬夜可以，熬夜加班不行的印象，显示出00后毕业生在求职的时候可能比前2代的人更贱。不过对于报告内容，大部分网友都直接吐槽，表示加班要给钱啊，白嫖谁热议啊。还有人说，主流媒体宣扬加班是变相的 PUA 吗？还有人表示，这是00后被黑最惨的一次，被强行内卷。许多人都在质疑这些数据到底是哪来的，相关话题今天登上热搜第一。而另一方面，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告，5月份25到59岁就业主体人群失业率是 5.1%， 比上个月回落了 0.2个百分点，表明出就业基本总体盘在改善之中。而至于16到24岁年轻人失业率为 18.4%， 比上个月上升 0.2个百分点。当局坦承，随着毕业季到来，大学毕业生集中进入劳动市场，可能进一步会加重就业压力。中国南方遭遇暴雨，北方近日则遭遇高温来袭。长江中下游以北、北部大部分的地区都出现高温，持续时间长达8天以上。河南周边最高气温或许将会超过40度，而珠江流域有117条河流出现警戒的超警洪水。每年端午节前后会出现龙舟水，今年也特别凶猛，预计还会出现新一轮的洪水。综合中央社2篇报道，从6月15号到22号，中国北方多地出现持续性的高温，17号到18号最长时段，而其中河北、河南、山东、湖北、江苏、安徽、内蒙古、陕西、山西、宁夏、新疆、甘肃等12个省区，部分地区日最高气温可达到35到38度，局部可以达到40度。截至目前为止，中国各级市县预计有508个高温预警生效之中，主要集中在河南、陕西、山西、内蒙古、安徽、山东、河北、江苏等地。其中陕西省气象台已经发布高温红色预警，安徽省气象台也发布高温橙色预警，
山东省气象台发布高温橙色预警，河南各级市县发布高温橙色或是红色预警也多达113个。河南省郑州未来7天高温可能会全晴，今明2天更是会高达40度。同时，珠江流域6月9号到6月10号遭遇新一轮的持续性大范围的暴雨，导致117条河流发生超警洪水。专家指出，未来1个礼拜之内，珠江流域将迎来新一轮的下雨天，主要江河可能再一次出现编号洪水，防汛的形势异常严峻。今天珠江高潮位依旧会超警，中心城区将会超警 0.4 到 0.9 公尺，未来3天珠江潮位依旧较高。此外，梅州市大埔县有居民楼房因为连日暴雨被淹没，水深达到2公尺之多，其中有2个3岁小孩发烧被困在家里，消防人员接获报案之后立即前往救援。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